其实因为刚开始在台湾发生的时候，我们就全面备战，戒慎恐惧，所以我们的防疫都是从严来落实执行。所以目前在执行的过程当中，只要有个案一出现，我们扩大框列，精准疫调，立即采取有效的防阻。所以目前为止，新北市全力的守住，让我们现阶段的疫情能够稳定下来。所以我们会全力以赴，不受到其他的外县市的个案的过程的影响，我们全力守住新北市的防疫，这才是最务实的方法。其实新北市的学校在寒假还没放之前，学校都已经自主取消在整个寒假期间的户外的相关活动。至于上课，大部分原则上都采取线上的上课方式，所以在寒假之前他们就已经采取所有必要的防疫措施了。